我慕容云海，对着大地，对着天空，对着云，对着风，对着鲜花彩虹发誓，我这一辈子只爱楚雨欣一个人。回忆那场流星雨呢，是否还在脑海里？一直藏在我的心底，只是藏了一个你。度过多少个难题，才敢说那不分离？等不到这下一集，那故事始终有结局。流星划过天边，划到你我心间。再看一眼七彩烟，那续写这一首诗篇。那颗心被何人融？那可曾为过他心疼？七种颜色的彩虹，那期待下一次相逢。真的很让人感动，比哪一次都要痛。故事始终都成梦，那这份爱被何人送？百年才得同船渡，那要走的人留不住。曾有多少人羡慕呢？你们爱到心头处，这颗流星带我飞，那这份爱它化成灰，奈何现实这么真的，那个人却不再归。你说世界太拥挤，那相遇总是没道理，那个人他在心底，那还能陪他到哪里？走遍多少个场景，那他们都像你身影，又是一夜半梦半醒，却没让你爱到顶。你我终是要生活，那再爱一次又如何？斗胆与这苍天搏，那至少对得起心魔。离开总是没理由，那夜幕下是谁在愁？不是不能再回眸，那只是你在我心头。一生一世只一遍，那流星雨下诉心愿，不知何时能实现那天下最美一场恋。